你们拿蛮多啦，这个不能，那个不能，真是的，真是，把这个给烧下去。各位有没有人要发明大三角的飞机场，给他坐飞机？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ello 大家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要出门了，所以要拍 vlog 给你们。现在我在等我的朋友来载我，说12点半，已经40分了。迟到，你看他迟到，所以等下我才给你们看他是谁。拜。朋友现在去拿蛋糕了。很 Q 哎！对呀，哎，很小哎。什么？是谁？我不知道要讲什么，不然人家要讲你太斯文了。我们到了，刚我们迟到的朋友就是这个李阿周 ，OK， 他去上厕所。什么鬼？现在我们找不回 parking， 我们看一下我们几久才能找到 parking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我们要下车，给他们晒太阳。你看我们两个走来哦，我们在车上坐。看我们两个神经病的朋友那么热，叫我们要走。哎，他们来了没有？Hello， 等一下拿进去先哦。你看我有 Angelababy 的朋友，你看我的朋友。嗨，看这个 Angelababy 戴眼镜，哎，你的眼镜哎，什么？还戴那个什么军的那个口罩，终于看下眼睛了。Hello 大家。哎呀，真热啊！对呀，我没有拍点画面，让人家就讲很闷。他们还没有来。你们拿蛮多啦，这个不能，那个不能，真是的，真是，把这个给烧下去。他们还没有出生呢。田宁，怎么你没有讲话？他叫田宁，他笑成一流，没有笑就不是他了。Can help to keep the cake ah. You got lighter ah? We know leh. How ah? Where got aircon many ah? 怎么没有？要坐这里，开过去才会感光。啊 ，OK， 我朋友好哦，我要坐这里。OK。对，要直直气的。哈，你看我们4个到吧，我们讲迟来人要给钱哦。我们现在看谁给钱。我们看大家谁给啊？
你跟着你们讲我就到了。我跟你们讲，刚刚我就问，刚刚我就问吃了这个要去哪里，然后我就讲。不然去槟城，然后我朋友讲要坐飞机，然后我就问为什么你要坐飞机？他讲他从大三角去槟城要几个小时，然后坐飞机去槟城。很热吗？各位有没有人要发明大三角的飞机场，给他坐飞机去很惨的。去，我要去槟城10分钟罢了。然后多少钱呢？啊，不可以太贵啊5块。！5块我杀了你，Grab 都没有5块了，都很贵哦。就如果他去槟城100块，跟去 KL 100块，你坐去 KL 还是坐去槟城呢？我那时候你要讲去槟城呢，可以告诉我吗？其实我们要庆祝生日。他们俩就感觉起来变高这样的。对呀，为什么？变高不是这样哈？伟雄变高不是？没有啊，前面。哎，伟雄你长高了啊！你还有现在啊？伟雄，还有现在的是吗？你来。他也是电头发哎，你的配饰装多少钱？男生电头发不是20多万？做到头从冰卡乐口罩。可以讲哦，男生背背哦。没有电头发，电头发会比较不一样。你们快讲 hello。我觉得这次有点难得，跟你没有黑白的。会红啊！因为我们今天没有黑白哦。没有啦，得黑白，真是的。快点穿上它才可以唱歌，我不管，你们就要穿。那边是什么可爱？我年代就来了，哇！你要拍一下你拍这个吗？第一幕那个带有，好像哎，这是什么？ OK， 我看一下。来哦，不可以，你一定要戴。来，哎，你不要弄坏啊！很奇怪哦。OK， 来，我们唱歌好吧？3、2、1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you。没有你给我投去，不要啦，总之类的。好，这个怎么样？你要拍照，你要拍照一起拍。我要这里好运，开心。来，来，手拍。给听着。这个关系，快点，来，这个，你长得好像个眼镜，我真的不行。对，可以，要不要我们去看看，我跟你讲，分别出来。1、2、3，耶！OK， 我等下就会把这个剪进去啊！你知道我要死气啊！东西拿完了吗？现在我们要去 Icon。哇，好热。2,000 years later。我们转第2次了。等我们去那霸王茶，真的是人太多了，所以我们现在换去那个什么吸引力。
我真的羡慕我自己，呼啦圈也没问题，后空翻2周再进个里，天南地北不放弃，去寻找减肥的主。哈哈哈，我们聚会完毕了，回家。其实你可以拍到晚上去啊，等下还要追手。我朋友还建议我要怎么拍，没有嘞，跟家人就有点哦，就一只啊。就是如果你吃饭啦，那我吃饭啦。OK， 我们还要载一位稀客回家。Hello， 那本名是我们2个吧，多一个人，省了一个人。因为对，要Instagram放在上面，按着我也要放在下面这样子的，我手捧着，Hello， 我终于到家啦！一整天很充实，就这样度过一天。现在已经是晚上了，所以嘞，我们就来结束这支影片吧。所以喜欢我的影片，我要学人家讲，喜欢我的影片记得要分享、订阅、留言、按赞、打开小铃铛，share出去。我们下个影片再见吧，拜拜。有人在我讲话，是啊，这样看，很好笑耶！这个就是我们的。我放弃了，好来，这个专业啦，我是菜鸟耶。